美国这次丢人丢大了。老美曾经说过，只有苏联的导弹才能落到美国的境内。然而别国的导弹还没等到，自己家的导弹却爆炸了。俗话说，报应会迟到，但从不会缺席。老美这个操作着实让世界各国看呆了。如果你觉得美国是自作自受，那么请把活该打在弹幕上。接下来咱们就聊聊这次事件的始末。在美国阿肯色州的导弹发射基地里，美军正在进行军事演习。按照正常情况下，导弹只需要5分钟就能冲上云霄，20分钟便可进入其他国家境内。然而让人没想到的是，导弹还没发射就出现了意外。在演习过程中，基地内的工作人员突然发现发射井内的导弹中氧气氢罐出现了问题。正常的导弹每一节都会有两个独立的容器，一个用来装燃料，另一个则是装满氧化氢。只有将导弹发射出去，两个罐子才会融合在一起，来帮助导弹产生强大的推力。但如果其中一个罐子有问题，那么就会发生动力不足的情况。所以工作人员急忙呼叫工程师前去检修。然而在二人到达发射井准备拆卸压力盖时，才发现自己忘了携带专用的扳手。一般维修人员遇到这种情况会立刻返回寻找配套的工具，但他们并没有按套路来，而是凑合用了另外一种型号的扳手。事情也正是从这里开始往好的方向发展。在二人开始拆卸压力盖时，其中一人不知是刚刚入职还是年少肾虚，竟然一个不稳将扳手上的套筒掉进了发射井里，还好巧不巧地撞到了推力支架上，在碰撞的瞬间又弹到了第一节燃料罐。紧接着发生的事让工程师不敢轻举妄动。只见燃料罐突然泄露，喷出一股白色气体，这种气体特别易燃，只需要一点火星就会爆炸。此时的两人知道自己闯祸了，迅速向指挥中心报告，可坐在指挥中心的其他工作人员已经乱作了一团。不需要工程师的报告，他们也清楚发射井的状况。现在最重要的是，如果导弹爆炸了，他们所有人都会在一瞬间升天。不过乱归乱，该有的应对措施还是要有的。随即工作人员立刻指挥人们进行疏散，附近的居民也是被突如其来的状况整懵了。与此同时，发射井的燃料还在向外喷射，导弹井内的温度也朝着恐怖的方向发展。这时如果井内出现丁点摩擦，那么这枚洲际导弹就会原地爆炸。在居民疏散后，美国的新闻媒体也闻讯赶来，随即问到基地负责人导弹会不会发生爆炸。然而他的回答却让人惊掉了眼球，美国丢人丢大了，导弹竟在自家发生爆炸。然而在上一秒，发射基地负责人还信誓旦旦地对媒体说，绝不会发生任何爆炸的情况。不过就算他能佯装冷静地面对媒体，也还是得派专业人士前往发射井处理这次的紧急事件。为了能够稳住燃料罐，不让它发生爆炸，老美立刻派遣空中指挥中心启动了特别行动小组。然而在分析过后，他们也表示无能为力。此时的导弹发射井内温度持续升高，这种情况就会直接导致氧化氢罐的膨胀。如果这样持续下去，那么爆炸就是迟早的事。并且导弹的爆炸并不是关键，重点是这枚导弹还携带了核弹头。如果真的发生爆炸，那么这片区域将会遭到核能的辐射，这才是美国无法处理的问题。随着时间一点点的流失，在场的工作人员心急如焚，眼看着发射井的温度一点点的增加，氧化气罐也在慢慢膨胀变大，随时都会发生爆炸的情况。然而解决问题的办法只有一种，那就是将导弹发射井的井盖打开，把里面的气体排出来。不过这种做法也并不是一定能够避免爆炸，况且没有人能够轻易接近温度极高的发射井。但此时已经进入到了危急时刻，浪费时间就是浪费生命，这句话也被具体在了此时的美国。于是他们决定破罐子破摔，决定将附近人员全部撤离，至于导弹就直接放手不管。可是他们忘记了，导弹发射井内还有两个修理工，如果这两人知道外面已经将这处基地放弃，顺便放弃了他们两个人，不知心里会有何想法。但此时的二人正着急忙慌地寻找出路，因为外面的人已经将这里放弃，所以基地内的供电系统已经关闭，以此来减少发生二次爆炸的概率。不过这可苦了井内的二人，他们从隐蔽的逃生通道进入发射井内，距离到达能打开顶端井盖的位置
还有两个安全门，由于电力系统的关闭，他们只能用手里的扳手将门徒手拆开。果然扳手惹的事儿，最后还得扳手解决。眼看着导弹即将爆炸，两人如果不能及时撤离到安全距离，那么就会在爆炸声中从这个世界上消失。然而在这性命攸关的时刻，他们竟然卡在了第二道门前。美国丢人丢大了，导弹竟在自家发生爆炸。不过在爆炸前，导弹发射井内还有两个苦命的工程师，他们需要经过两道安全门才能安全逃离。然而顺利的经过了第一道门之后，第二道门却拦住了他们的去路。不知为何，这道门异常坚固，不仅阻挡了他们的退路，也挡住了他们对于生的渴望。见此情况，二人急忙向高层报告，想着能否有人来进行救援。谁知美国高层的脑回路就是强，直接下令让他们去把发射井盖打开。这个命令简直就是让二人去送死啊。但是为了自己的国家，两个工程师此时身上肩负的是重要的使命，随即义无反顾地朝着发射井盖的方向走去。此时的发射井导出的都是燃料罐喷出的浓雾，能见度连一米都没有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二人连前进都非常困难，更别说打开井盖了。不过事情到这里才进入了紧急的时刻，在发现了井内的情况后，美国高层想都没想，直接让他们打开排风扇来使能见度高一点。两个工程师也丝毫不犹豫，特别听话地按下了开关。之前我们说过，发射井内的燃料只要碰到摩擦就会直接爆炸，那么大家可以猜想一下，打开排风扇会发生什么事情。没错，当时的美国响起了震耳欲聋的爆炸声，紧接着天空中出现了一朵灿烂的烟花。不过让人惋惜的是，这枚导弹的爆炸并没有太大的影响，仅仅是炸毁了导弹基地的一部分设施。但按理说，这枚导弹会引发核弹的爆炸，核辐射会影响周围数百里的土地，可为何效果如此弱小呢？原来是老美走了狗屎运，核弹头竟然没有跟着导弹一起爆炸，这也让美国悬着的心放了下来。不过虽然核弹头没有爆炸，但发射井也是一笔不小的损失，并且爆炸所产生的放射物也间接给周围的城市带来了严重的污染。随后美国为了善后花费了接近2000万美金，这还不包括重建基地的费用。最终因为这件事太过丢人，自1980年开始，美国便将消息封锁，直到现在才被人爆出，成为了世界的笑柄。这个世界霸主级国家竟然因为一个扳手差点葬送了一个城市的人，不知道算幸运还是不幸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有什么想法可以在下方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